大家好，我是曲哥。近期中国内地房价持续下跌，尤其是二手房的价格已经跌到历史新低。根据统计局最新发布的5月房产数据，一线城市的新房价已经环比下降了0.7%，比上个月多降了0.1个点。上海以0.6%的涨幅成为一线城市中的亮点，而广州则大幅下跌了1.4%，成为跌幅最大的城市。这显示出一线城市的新房市场正经历一场寒潮啊！尽管政府调控措施依然在实施，但其效果显然是不够显著的。二三线城市的新房市场同样不景气，环比分别下降了0.7%和0.8%，比4月的跌幅增加了0.2%，凸显了市场的疲软。517新政后，那些忽悠房价上涨鼓动购房的声音值得审视。尽管我们也不希望房价崩盘因为这会影响到每个人，但我们必须正视市场的现实情况。需要注意的是，这些数据都不是环比的，而同比数据揭示了更严峻的局面。一线城市的新房价格同比大幅下降了3.2%，二三线城市则更惨，分别下降了3.7%和4.9%，且这些跌幅在持续的扩大。虽然表面上看不出同比跌幅似乎不算严重，没有触及到5%的警戒线，但新房售价受到多种因素影响，开发商通过赠送车位等措施实际跌幅可能被低估了。我们再来看二手房的市场，二手房的跌幅更加明显，一线城市环比下跌了1.2%，二三线城市分别下跌了1%和0.91%，一线城市的跌幅遥遥领先，反映出市场调整的深度从今年开始一线城市的二手房市场明显下降，降价促销现象越来越普遍。我坚决反对那些一味唱高房价的声音看好一线城市房产的长期走势没有问题，但短期内鼓吹人们赶紧入市掏空钱包，制造这种紧张氛围这是对买房人不负责任的行为国家统计局的数据清楚地显示了房价下跌的一个趋势，这不是个人的猜测，而是实际情况。因此在517新政后，我的建议是大家要理性考虑是否真的要现阶段买房如果需要买房刚需族且你的收入非常的稳定，那么可以在避免过度负债的情况下，可以适当的买房。毕竟解决住房需求是需求最重要的，但要小心那些制造恐慌言论预言房价将来会大涨或大跌的声音，可能会让你冲动或者盲目的做出一个购房的决定。仔细研究二手房同比数据后，我发现了一些惊人的事实。5月份一线城市二手房价格同比大跌了9.1%比上个月的跌幅多了0.8个点二三线城市的情况也不理想，分别下降了7.5%和7.3%，跌幅扩大了0.7个百分点。根据国家统计局发布的最新数据反映的是市场的真实情况，尤其是那些条件差、老破小的房子实际跌幅可能更为惊人。我一直在劝那些拥有此类老破小房产的买房人要审时度势，该出手时就把你的老破小给卖了因为未来的话它的跌幅可能会更加的惨。尽管这一建议引起了一些争论，但我的初衷是善意的提醒房产盈亏最终还是看个人的选择。整体来看，在70个大中小城市中，新房价格环比下跌的城市增加到了68个，同比下降的城市达到67个，这2个数字都在上升。二手房市场的情况更加一致，不论是环比还是同比都在全面的下跌，没有一个城市能够幸免的，跌幅之大前所未有。5月份的二手房市场数据确实令人感到非常的沉重。相较于过去的月份，虽然也有下跌，但个别城市还是有环比上涨的。而如今的环境
不论是环比还是同比都在下跌，足以看出整个房地产市场的一个寒冬啊。更有甚者，一些城市已经选择不公开了二手房的一个交易成交价，其实是担心恐慌性的抛售情绪大家蔓延开来，就觉得现在这个房价下跌太厉害，大家都是恐慌性去抛售，希望能寻求到下一个接盘人。哎呀，这也是无奈之举，采取的一个掩耳盗铃的一个方式。尽管5月份的楼市表现不振，但6月份仍能看到有一丢丢希望。部分重点城市二手房交易量开始回升，我们是要怀有一定的希望的，期待数据能持续好转。但我们也需要保持一个清醒的头脑，回暖并不等于反弹了。就像一个病人，刚刚苏醒的病人，不应该急于去狂欢，也有可能是回光返照。如果楼市能逐步的稳定，那已经是非常好的一个信号了。国家再次发力大举收购商品房，因为这个市场太冷淡了目的在于确保市场的平稳发展。当前群众的购房意愿其实并不高，此举旨在刺激市场，防止房地产市场出现比较大的波动。市场复苏的途径有2条，一是随着经济增长，大家的收入增加，居民购房信心大增，那么就可能买房；二是政府加大对市场的支持力度，因为居民已无力承担更大的压力，否则可能适得其反。近日，我国的住建部明确指示各级城市要积极的进行购买现房，将其转换为保障性住房，以此减少市场上的库存量，缓解房地产企业的一个资金压力。这一政策并不新鲜，但因资金不足和收购条件过于严格，未能大规模的去实施。过去，例如中央银行推出的1000亿租赁住房贷款计划，在多个城市进行了试点，但效果甚微仅发放了20亿，远低于预期。近期政策频出，如517新政和中央银行的3000亿再贷款计划，但相对于庞大的库存，这些资金显然是车水杯薪。此外，低利率和市场租金回报率不匹配，大规模回购可能使地方政府短期内的债务会更加的加重，尤其是财政非常紧张的2、3线城市。因此，这一看似完美的去库存方案，其实在考虑地方的一个执行力和收益预期，只有地方政府能从中受益，他们才会积极的去实施这项政策。需注意的是，选择保障性住房，短期内商品房市场会失去一大部分的购房需求高层频繁的提出将商品房转化为保障性住房，其实是在为市场去库存和未来转型做铺路，而不是说库存减少，然后房价也就会上涨，这明明是一个误解。此次行动主要就是为了房地产市场的稳定，住建部要求县级以上的城市要积极的参与，意图非常明显。考虑到3、4线城市人净流出的库存过高的问题，增加保障性住房不仅不会推高房价，反而是为了平衡供需关系，稳固市场的根基，降低首付和低利率在这些地区效果根本不明显。即使首付比例降至1折成交量好转，仍然集中在1线城市，而新房销售增加乏力。数据显示大型房地产的销售业绩明显下降，前5个月的整体销售额同比下降超过了40%，显示市场面临非常严峻的挑战。因此，将商品房收储的范围扩大到县级，旨在多层面的去缓解楼市和销售的压力，防止系统性的风险。特别是对于高度依赖土地财政的一线城市策略需全面的覆盖，不能只关注1、2线城市。尽管从长远来看，人口流动趋势有利于大城市，但短期内3、4线城市的需求稳定是保持整体楼市平稳的一个关键。楼市稳定，提高经济的预期，增加居民的一个购买力，才能根本性的去解决这个房地产危机。好了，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我是曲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